2022年 ATP 网坛迎来了00后新秀的群体爆发，在这一年阿尔卡拉斯完成了首进 ATP 500赛决赛，首获 ATP 500赛冠军，首进大师赛八强，首进大师赛四强，首夺大师赛冠军，首进大满贯四强，首进大满贯决赛，首夺大满贯冠军的八级跳。鲁内则在首进巡回赛决赛比分落后的情况下，因为对手的退赛，有些幸运地夺得了自己的首个巡回赛冠军。不仅如此，这一年鲁内还夺得了自己的首个大师赛冠军。辛娜在夺得职业生涯首个红土赛场巡回赛冠军之后，成为首位解锁大满贯全八强荣耀的00后选手。而穆塞蒂和阿利亚西姆也在大满贯和巡回赛上都有一定的突破。遗憾的是，这一切荣耀都与美国00后选手无关。这一年尽管中岛布兰登在大满贯、巡回赛、新生力量总决赛上都有着不错的表现，柯达也曾连续两次闯进巡回赛决赛，然而这些亮点与其他00后选手相比显然有些微不足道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一年美国00后选手迎来了新的力量。2022年谢尔顿在辛辛那提大师赛上战胜了鲁德，这一场胜利带给了他无比的自信。此后谢尔顿在挑战赛上豪取15连胜，夺得三个挑战赛冠军，他开始逐渐成为美国00后选手的秘密武器。2023年在中岛布兰登饱受伤病折磨，世界排名跌至 TOP 100开外，柯达在年初一飞冲天闯进巡回赛决赛和大满贯八强之后，因为伤病很长时间都在休养生息的情况下，谢尔顿勇敢地站了出来。他在澳网迎来职业生涯大满贯首胜之后，并没有让自己的脚步有所停歇，而是一鼓作气杀进了职业生涯首个大满贯八强。客观上来说，这一刻谢尔顿已经成为了美国00后选手的重要成员。此后由于种种原因，谢尔顿在网球赛场的征程有些曲折，但他从未放弃，也从未对自己丧失信心。2023年美网，谢尔顿一路高歌，接连取胜，职业生涯首进大满贯四强。前段时间他在上海大师赛上杀进了职业生涯首个大师赛八强，更为引人瞩目的是，这一路上谢尔顿战胜了前澳网四强卡拉采夫、新科澳网四强保罗、大师赛冠军辛娜等名将。这个时候谢尔顿已经逐渐成为了美国00后选手的中坚力量。怀揣自信，谢尔顿来到了 ATP 500东京公开赛。首轮他在先失一盘的不利情况下，连扳两盘逆转战胜了从资格赛突围的日本选手丹尼尔太郎。第二轮谢尔顿又是先丢一盘，被逼到悬崖边上的他又是连扳两盘逆转战胜了澳大利亚选手汤普森。四分之一决赛上，谢尔顿直落两盘战胜了曾在2023年澳网杀进四强的美国选手保罗。杀进四强，半决赛中他又先丢一盘，已经习惯了这种场面的谢尔顿在接下来的比赛上上演胜利大逃亡，连扳两盘逆转战胜了同胞吉隆，职业生涯首进巡回赛决赛。决赛中谢尔顿的对手是俄罗斯名将卡拉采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前段时间谢尔顿正是在美网第三轮击败了卡拉采夫，提升了信心，才会让自己在大满贯再度有所突破。而这一次卡拉采夫在前面的比赛中未失一盘，所以很多人认为与经验丰富的对手相比，首次进入巡回赛决赛的谢尔顿恐怕凶多吉少。首盘比赛一上来，谢尔顿就率先破掉了卡拉采夫的发球局，取得了领先。此后不甘心束手就擒的卡拉采夫通过发球得分，两人在场上展开了激烈的拉锯战，双方比分交替领先。关键时刻谢尔顿顶住压力拿到了赛点，此后他没有再给卡拉采夫机会，拿下了首盘比赛的胜利。第二盘比赛谢尔顿迅速进入状态，连破带保，取得了比分上的领先。卡拉采夫几度反扑却都于事无补，谢尔顿巧妙地运用角度和力量，不断地让对手陷入被动，最终他送出一根油条，夺得了职业生涯首个巡回赛冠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00后新秀中只有阿利亚西姆、穆塞蒂、谢尔顿的首个巡回赛冠军便是 ATP 500赛的冠军。从这一点来看，谢尔顿的起点无疑非常之高，而且仅用一年多的时间，谢尔顿完成了从挑战赛到大满贯、巡回赛的突破，完成了职业生涯的四级跳。客观地说，
希尔顿的经历相当传奇。不仅如此，在获得这个冠军之后，希尔顿已经成为了美国00后球员的领头羊。从崭露头角到成为领头羊，他只用了短短的一年多的时间。未来路还长，相信希尔顿一定会率领美国00后球员取得新的突破。一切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来源：网球之家，作者：一心居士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